打不如我们就聊 crypto 了，好不好？因为这个东西呢，很多人不懂的。OK， 我想问一下大家哦，讲到 crypto 这样东西哦，我想问一下大家，如果来讲一到九分，一你不熟，你根本都不熟；九分你很熟，你给你自己几分？关于这一个我们叫做这个 crypto 的市场 ，blockchain 的市场，不是你只是听什么是 blockchain。你要真正的明白 blockchain， 你要认识它的 programming。哦 ，Albert Lo， 你懂啊？下 two five six， 喂，给啊你 Albert Lo， 虽然知道什么是下 two five six 的 Python 的 programming 的 ，Bitcoin is people going up the price， Bitcoin not have the value。哦，今天我们来聊一下 Bitcoin。Bitcoin 总共世界它会出21 million， 现在已经出了9 million 了，18 million 多是吗？好像是21 million。BG, if you want to invest, the blockchain can solve the problem of country. Benz Ng 讲的对， Bitcoin is valuable because of the blockchain. 有一些是讲 blockchain 没有价值，然后有一些人讲 blockchain 很有价值，到底 blockchain 到底有没有价值？哎，今天你想不想听老师的看法？到底 blockchain 是什么东西？在21 million 的 blockchain 啊，如果来讲，接下来人家在卖那个 blockchain 的话啊，他的那个 source code 啊，那个零啊，分分钟去到30个、40个了。差不多要到尾端了的，所以它的 mathematical equation 越来越麻烦去，我们叫做算了的。然后以后哦 ，blockchain 的 mining 哦，没有这么好赚了的，它的世界会变成怎么样哦？又是很奇怪的东西了的。这个也要靠科技的。如果来讲，我们的科技的电板不快 ，mining blockchain 也是会掉的。mathematical equation 哦，越来越长，因为它什么是？它是 blockchain 的，它是 in。Block by block by block 的 technology 这个东西很重要的，所以讲的这样 SHA-256 它的那个 algorithm 算东西出来的，完全有 previous chain blockchain。 你 mine 完了的时候，你 solve 一个 mathematical equation， 现在blockchain 是给你6点多个 bitcoin 哦，一个 bitcoin 现在30000块，六个 bitcoin， 你 solve 一个 mathematical equation， 六个 bitcoin 是180千美金。什么呢？要抢的哦，然后又有很多个零的哦，是吧？现在的 Bitcoin 的零是几多个了啊？我如果没有记错的话，好像是20个了，是吗？啊，18 million 761 ，no interest in unregulated investment， you go ahead， good luck， Eric Wong 讲的对，good luck， good luck， 对。人家讲 Bitcoin 我不知道啦，我是由一个笨蛋的人开始进这个的点位啦齁、哦、你不要讲啊有买卖的建议啊，所以啊有些人问我，伟翔问我 Bitcoin should now hold or sell， 跟你讲 Bitcoin 的 threshold 我没有记错的话啦、哦、technical analysis 啦，那么玩那种 candlestick 的东西哦，就讲到哦他要掉到差不多整20000块才进，这个是人家讲不是我讲的啊，跌过20000块，你就可以开始慢慢买，什么买什么买，一路买跌，买都是要 average down， 这个是人家讲的，这个我不知道。Bitcoin should hold or sell? I really, really, really don't know. But blockchain 的 technology 是肯定的，在市场啦哦。你们知道吗 ？Tesla 现在有 SpaceX 的 crypto 了，叫 SPX 啊。SpaceX 昨天在 Twitter 也是要开 crypto 的 blockchain。他的 blockchain 的那个 code 好像是，那对得罢了，才对罢了。Elon Musk SPX 好像是 ，any transaction happen within a certain period block will be recorded into a chain ledger。对呀、啊，William Tan 讲对，说他的 chain ledger 它是一个 source code 的，他的 source code 哦就要把它解答，所以要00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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0
Bitcoin。这个我就要讲了，今天晚上我就要讲这样东西，你们懂吗？ Elon Musk 讲他要做 Bitcoin， 来，我们讲 Bitcoin 了。我有自己的看法啦，我未必是对啦哦。Bitcoin 呢，其实是它是一个 technology， 这个 technology 一路来都有了的 ，but 他们很 creative 的 technology， whereby Satoshi Nakamoto 这一个人，他创造了一个 computer 的 programming。他不是创造一个 totally new 的东西，他已经在市场有了的。他的那个 programming 的 source code 是很简单的，他就是因为了简单，很多 programmer 很喜欢玩它。我跟你讲哦，多几个月，你会听到人家完全去进 Bitcoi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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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Ethereum， Ethereum， To the moon， To the moon。
啊，这一个东西啊，你会接下来啊这几个月一路听到的，因为做什么？美国的 hot money 太多了，现在每一个人啊，每一个月拿1400块美金，是从上一年买 Bitcoin 买到现在，就是一点进一点进一点进。Bitcoin 的世界哦，它是一个很奇怪的世界，它会不会留下来哦？是一个很灰色的地带，为什么啊？我不知道你们懂不懂 Bitcoin， 你要拿钱，现在在英国拿不到钱了，很麻烦拿钱了。Binance 在英国三个银行 Barclay 跟不哪里可以几个银行 ban 高 Bitcoin， 甚至啊韩国讲么，你大便都有 coin 拿、啊。在整个世界哦，大概有差不多50%-60%的挖矿的 Bitcoin 哦，是在中国。中国给他们时间搬部分呢，是去美国去 Texas， 还有去一些国家像 Kazakhstan 哦等等这些地方，完全搬过去那边。Is it possible Bitcoin related to money laundering？ 对 ，Bitcoin 呢、啊，刚开始的时候是买 marijuana， 买草的嘞，买白粉的嘞，买 heroin 的嘞。But 今天我不是要讲这些东西，因为今天这些东西完全你在 Internet 看得到的。我要讲一些东西哦，关于 Bitcoin 哦，你在 Internet 你是没有什么看到的，因为人家讲一点讲一点讲一点，我就把这些所有的讲一点讲一点讲一点的，把它撑出来变成一个我自己的看法。我讲这样东西是没有买卖的意见，这样我未必是对，你们要买是你们的事，我不知道，怎么样买我就不讲了。Okay, but overall, 它的 technique 是这样，这个是我讲啊，没有买卖的意见啊，你们自己去看啊。Let's say for example, Bitcoin currency, 如果来讲 ,let's say 你有5万块 ,Bitcoin 的 technology, 你在 Binance, 你有 top 1 to top 50 的，对不对？它整个 coin, let's say 你有50千，每一个 coin, 你买1000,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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三年五年啊 whatever 啦，两三年啊，你只是一个 coin 有十倍的回酬，就是你赌五十字码，像你赌五十字码的话，一千就是 top 50， 只要有这一个赢十倍就够了。它 fluctuate 很大嘛，就是一千赢十千，在五十字里面只有五字赢十倍，你五十千就拿回本钱了。哎 good idea 吗？我不知道啊，我只是讲话啦。But it's a good idea, it's a good idea. 因为你去 Binance 啊，他们的 crypto 啊，它有五十字的嘛， top 50的嘛。I mean, 你去 internet 你就找个 top 50的 crypto。只要这个 top 50, 其中一个十倍、两个十倍、三个十倍、四个十倍、五个十倍，你就拿回五十千了。没有买卖的建议啊，随便乱乱讲的啊，不要去买啊，我只是随便乱乱讲的啊。因为如果来讲，你用逻辑的话是这样子，可是你要赚钱的话，我不敢讲啊。I mean, like NFT, 我那一天才听人家讲，去买不什么东西啊，几百千的买三百千，我们马来西亚的人有买人买去买 NFT, 不什么鬼，我的朋友在讲罢了，买三百千，他讲他买来不是什么，是拿来耗链的 AW coin plus property。 哎呦 Jackie KG 你怎么这样聪明呢，我就是要讲这个事情。 But anyway 我要讲的东西不是在这边了、哦、我是随便讲。我的看法是这样，如果来讲是没有钱的，你拿一个一万块给他涨二十倍，就是两百千，就是一万块变两百千，你认为值得去搏的话，不是不可能啊，你不是去搏咯。可是这个一万块你去搏，你不可以心痛，因为你心痛的话你不可以玩的。 Bitcoin 这样东西、哦、它的 velocity 啊不要太快啊，一上一下一上一下一上一下，你拿来做 day trade 就可以，看它的 candlestick 打下打下，你就买低，跌 5% 卖，跌 5% 卖，7-38% 卖，这样啊 它因为它波动很大，跟上银顶没有什么分别的啦。 With logic you lose money。 But 我要讲的东西就是、哦、如果来讲你现在原本有储蓄的了，比如说你已经放 FD 的了，还是比如说你已经放在一些地方了，你可能你储蓄的钱你拿一个 10% OK。Crypto world 就是我们所谓的以前人家认为 crypto 是 money game， 现在开始不是了。好像这个国家叫 El Salvador， 他现在已经 adopt crypto 了，他这么推不起。 El Salvador 他没有 currency 的，他的 currency 是用 US dollar 的，所以他也是很麻烦。讲到这个东西的时候，我建议你们真的要买，拿 10% 丢下去不要看了。我的意思是这样，我正式的开始讲 crypto，我就讲给你们听哦。做什么 crypto 会流行？当
Satoshi Nakamoto， 他做这个 crypto 哦。Blockchain technology 哦，全世界的人有一个户口，人家进出钱有户口的，像这个户口呢，它可以去 trace 回去的，在 accounting 它有 debit， 它有 credit， 一个人的钱出有一个人的钱进，它两个一定要我们叫做 balance off。 银行这个世界它的问题是出在哪里？去到中央银行 bring 的钱，中央银行不需要报它已经印了几多钱。我们讲为什么人家承认 crypto 是钱，跟我们讲做钞票是钱，问题就是什么？银行它有三个功能，不是讲出 CIMB、Maybank 这些银行，我在讲出的是中央银行。第一个功能就是信任，信任很重要的，因为一个人没有信任这个东西哦，是人家不肯认同的。像信任这个东西，要是你不明白的话，像我们就要讲到钱怎么样被信任？当时我们讲有金的时代的时候，这样他就拿这一个，就去阿发那边拿那个金出来，一个人帮你收住的信任。所以 crypto 跟现在的钱的信任是如何？等一下再讲。第二个呢，就讲到safety， 就是等于说我知道这个地方我放了过后它不会不见掉，我现在去金店放我的金，我的金不会不见掉，谁人跟你讲不会不见？打抢可以不会不见，可是还安全过什么？安全过你放在家里，我不知道到底安不安全，可是它可以打抢。当金店开始贪心的时候，他原本是有一吉洛的金，发了十张一吉洛，每一张一吉洛，他可不可以多发两张一吉洛的给人家？因为人家以为这个是钱，他自己出，就是等于说他拿这个多一张给人家，那个人要还他利息，这个利息阿龙就是这样子来的，你们明白讲什么意思吗？只要那个人没有赎回他一吉洛的金，一百个一百个一百个没有赎回去，我这个金我就可以拿出去借钱，是这样来的。所以你讲安不安全，分分钟你拿出这一个的纸没有金的，中央银行他讲他里面有几多块金，你知道吗？在1971年的时候没有跟金绑住，你知道吗？这样你相信不相信银行由你讲咯，几十年的老账号你不相信吗？相信是一个问题，这个安全也是一个问题。第三是 reachReach， 你可以不可以拿到它？容易不容易拿到它？哦，总共有四个啊 ，sorry， 不是三个，四个。像那个金店是在吉隆坡，你讲这是很麻烦，要从芙蓉去到吉隆坡，所以讲做什么有银行跟中央银行，中央银行批所有的银行给他们自己去别个地方，说它很容易。包括我们要拿钱，我们去 ATM machine， 它要很方便拿到，这个叫 reach。如果来讲一个货币啊，它要有信任、安全、容易拿到。第四，他要有一个好的管理系统。这样你讲，我们的法律安不安全？法律哪里安全？人根本都不安全的嘛，对不对？法律是谁控制的？人控制的嘛。如果来讲人控制的话，你讲安不安全？法律有的话，你看我们马来西亚今天变什么鬼巴登？前面门敲，旁边的门敲，后门敲，什么门都敲，人从屋顶那边下来都可以。这个是我今天想出来的 ，therefore 我拿出来跟大家分享。第一是 trust， 第二是 safety， reach 容易拿到，第四 governance 要有管理。这个四样东西你要是有的话，它就有本事叫做银行了。再接下来我们要再讲多五个东西，这个就是钱了。所以钱台的也有五个东西。Okay， 第一可以把它破散，100块我们有50块，我们有20块，我们有5块，我们有1块，我们有1毛，我们有2毛，我们有5毛，钱一定要有 divisibility。 第二个东西它一定要有 verifiability， 就是人认同这个是钱，所以他们是怎么样，他们打 job 下去，他们打一个 seal 下去，他们有放一个 code 下去啊，这个是钱。 scarcity 它一定要少，少就一个问题了，因为美金根本不用少，它可以印几多它可以印，它根本都不是金，谁人要印都可以印啊。像从中在这边的话，你可以想象到从那边是怎么样好。如果来讲我们讲啊，容易讲的就是
他怎么样 scarce， 他没有 scarce， 他以前跟金邦沟就有 scarcity， 可是现在他自己印钱就没有 scarcity 了。第四 portability， 你可以带来带去，放一个钱包你放进去里面就可以了，这个是钱，人家要当它是钱。最后一个是 fungibility， 我跟你都认同这一个是 common denominator， 所以我可以跟你兑换，这个是叫 fungibility。 钱有五个，银行有四个，现在重点是在这边了啊。以前的金九个 element 都有在里面的，金它可以把大块破小块，它可以 divide 用 gram。 verifiability， 金以前可以盖印，以前呢、啊、要盖印啊，不是每一个人可以做的，因为以前盖印就是一个科技，今天讲盖印谁人不可以做，所以今天要什么，要放这个东西 verifiability。 第二个 verifiable， 所以一看下去哦，这个是钱，它可以打印。 scarcity 是金很少， portability 很少很重，可是你把它破开的时候啊就容易一点，它变成钞票，所以你可以拿出钞票，人家认这个是金店。 portability 可以拿来拿去，然后 fungibility 每一个人都认同它是一个 commodity， 所以这一个东西可以拿来做 exchange， 金这些所有的都有。 scarcity 它有， fungibility 它有， portability 比较麻烦， verifiability 打一个印就可以了， divisibility 也可以，它可以破小块，金店信任度有了，安全它可以收住，它有很多个金店铺很容易去拿，它有一个系统来去管理。你看啊，当金跟钞票脱离的时候，钞票你要印几多都可以，它就没有什么 scarcity 这个问题了，就是它没有这个我们叫做 exclusive 的东西了。因为纸嘛，我各一棵树，我这样子一 print 就 print 出来了，所以它没有少量。所以讲这么 US 它可以 print 这么多，因为它把这个整个那个思维改掉了，就是人变成欠债 debt based system， 然后过了政府也可以卖债券等等等等这些东西，因为政府卖债券，因为我有 collect tax， 这个是我的收入。所以当我们讲了这样东西的时候哦，来了，你把这九个东西哦放在这个世界的网际网络哦 ，crypto 符合到完。现在你讲这个 blockchain 会不会再继续下去？所以讲做什么，有一些人颠倒啊，投身家 ，based on 这个所有九个 criteria， 我们不要讲 bitcoin， 因为 bitcoin 哦，它的那一个programming 是不一样的 programming， 然后他们的那个用法不一样。我看了他的 programming， 我知道他的 concept， 他的 context 在哪里。可是重点是在哪里，是当东西容易做出来的时候，就好像美国 print 印刷钱的时候，在这个世界有六个时代，包括这一个是第七个时代，罗马时代、法国、 Netherlands、 Portugal、 Spain、 BritishAnd US， 在这个2000年啊，每一个时代只是那100年罢了，货币就换了。因为这什么，他们没有把金勾起来，刚开始用金来统一，然后久了他们呢、啊、不够用钱的时候，六个王朝就是打仗来的，他脱掉金，当他一脱掉金，世界不会那100年了。所以美国现在70多年，再可以耐久年我们不知道，因为人可以活100岁啊就很危险了。所以讲啊，人没有看过钞票倒闭那个时代。讲到金世界就有这么多，所以谁人有钱就谁人有利，就谁人拿金。将那个金有一个价钱的，这个价钱有上有下的，就好像现在 Bitcoin 有上也有下的。因为这什么，金的需求多，人家要，因为了没有安全，他们需求就多，人家认为经济都很好，我不需要用金，经济的那个钱就少，他就金就不会起这么高的价。这样问题又是在这边哦，金它有这个我们叫做 commodity value， 虽然它不够铜啊银啊这么多，我们讲啊银啊有放我们叫做电板，金只是做这些哦，这些金。从在这一边的话，当它有 commodity value 哦，它又不是一个 absolute value。所以这个如果讲你们不明白也无所谓，最重要的你要明白的就是什么？Blockchain technology 哦，尤其现在我们讲出 Bitcoin 哦，它只有21个 million Bitcoin， 所以你要挖矿这个东西哦，就要解决很多个零，它要把一个 complex 的 mathematical solution， 因为它是 solve by block by block by block， 所以你 solve 掉一个 block， 就是你会把它拿到一个 Bitcoin。现在的 Bitcoin 一个 block 你是拿6点多个 Bitcoin， 所以从在这一个的角度、哦、以前拿50个 Bitcoin 的人嘛，现在啊弄到6个 Bitcoin， 迟一点啊你卖到21个 million 的 Bitcoin 啊， Bitcoin 已经没有了了。
像如果讲 Bitcoin 没有了呢，就是我们讲说这个世界哦，就好像金已经 supply 停了，就是没有再生金了。所以这个 Bitcoin 呢，它就变成一个货币 scarce 的货币，它没有的再加了，样样东西都算得到出来，你可以做管理等等这些东西，你要把它洗白。因为 Blockchain 哦，它没有的骗了，它是一个 computer 系统，一个进一个出。一个出一个进，不好像什么妈的美国，你到底你讲什么鬼哦？按印一个 trillion 就一个 trillion， 两个 trillion 就两个 trillion， 这样你想哦，你这样子印法的话，还有需求的，我们这些货不是变垃圾啊？你将来印这些东西的话，我们怎么样搞哦？就是少的东西跟少的东西才有价值嘛，你多了多多了整个世界一大吨，那你美金来做什么？原本是美金就是代表金，那么现在啊根本都不是了，它可以印钱印到爽爽，世界已经来到这个地步，你跟我两个人，我们会变世界永远记载的人名，这一个我们叫做混乱的世界。我们现在是在历史里面有名的，你知道吗？有很多很多很多个王朝，有上有下，有上有下。我们其实是一个很幸运的人，未来世界会讲我们的，你知道吗？因为我们是最最最最 blur 的人，我们不知道未来如何，我们不可以拿我们的过去来做我们未来的方案，包括经济家读了博士都不知道未来会发生什么事，没有人看过这一个世界 crypto 的世界，就好像没有人看过 internet 这个世界，我们的主公没有看过 internet， 就好像现在我们讲啊，几千年他们看过恐龙嘛，他们知道有恐龙，可是他们不知道有 crypto， 圣经也没有讲，没有人知道未来，这样我们只是知道 based on 历史，金要有这九个，信任度、相信度、容易拿到、有人管理，可以把它分开证明这个是对的，要 job 要少量才有价值，因为多的话怎么样，美金一大吨它可以一路印，妈的这样子的话谁人做政府是谁人有钱咯，妈的这样子谁人服，另外一个就是可以带来带去，最后它是一个认同的货币，所有的人可以拿来换的，全世界都可以拿来换的，这九样东西哦，美金不符合了，金在这个几千年很勉强的去符合这个九个东西，可是 blockchain 这九样东西符合到完，哎呦，现在就麻烦了。 Trust, Safety, Reach, Governance, Diversibility, Verifiability, Scarcity, Portability and Verifiability， 哇啦，我死别给了我，当这个东西九个符合哦，很头痛的东西来的哦，因为做什么这个东西是新的东西哦，当我们一明白了这个东西的时候哦，人家现在哦在想世界会变到如何哦，没有人懂哦，这个才是重点哦，可是我懂啊，你们想不想知道我的看法啊，把这个东西呢，这个是我讲的，我纯粹讲的，我有钱，我是美国，我是中国，我是 Europe， 我是大国家，我知道这个东西迟跟早，因为有一些人哦，他们都懵懂，五六十岁了，然后在那边做官，他们鬼知道咩？你跟他讲这个九样东西，他那边什么 fungibility？ What is fungibility？ What is diversibility？ 那他们肯定不明白你在讲什么鬼的，可是他们抓住拳头哦。I don't give a fucking damn. I need to be rich. I control. Who are you? Look up.Go！ 可是现在看看一下哦，又有 internet 啦，现在网上啊，那些老一派的人就躲在家里，躲在房间。What the？ I don't know what is blockchain. I better learn. I old already. I think I better learn. Or not people ask me, I look stupid. 网上的时候偷偷看 YouTube. Forex market 很恐怖了咯。现在 Forex market 不懂要怎么样好咯。I 50 year old.I have power, but I don't know why these young people like Bitcoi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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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lockchain, blockchain, change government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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I scared. I also need to know. 他们网上偷偷就在那边看 YouTube. What is blockchain? What is Adrian Wee talking about? I think Adrian Wee talk make more sense. I understand what he talk because he talk like in the pasar. Everybody understand. He don't talk very...Jargon, jargon, technology, I don't understand. I think I listen AW better. He is like old man, but he don't look like old man, but I trust this old man, and something like that. You know? 他们看了过后，他们讲，也是对哦。如果来讲，我们不做啊，我们呢、啊，给人民换朝麻烦哦。我们呢、啊，经济给人家拿掉去啊，麻烦哦。AW 讲的东西才是人听的。
我现在听一下，我好像明白了讲什么了。我要邀请一下 AW 过来跟我聊一聊。他 at least 讲人话。我在戈壁茶棚啊，我就可以听他讲。他妈的，我请了那些在股票行做工的，整天对电脑的，跟我讲那些什么什么 SHA-256 什么 programming 什么鬼东东，又讲 blockchain 这个 blockchain 那一个，我都不知道他在讲什么鬼东东啊。AW 讲的东西我明白 blockchain 这一个的东西世界将会怎么样用，现在这个是我的推测，我是纯粹讲我的推测，我不代表我一定对，可是我很少错啦这个是自信满满。如果要讲没有自信满满，我也不敢拿出来讲这个是我的看法啦。今天我就跟你讲一些，这个是戈壁茶棚安哥跟你讲话我就给你知道为什么现在有两派大的国家在做出事情。为什么 Bitcoin、Ethereum 等等这些东西它是一个我们叫做科技，这个科技政府你讲怕它，它不怕，因为政府已经秀马色了，因为做什么 Binance 在英国给它关掉了，说你要拿钱出来 Bank freeze 掉了，也有几个 Bank 还在有，这个就证明了什么东西呢？ Crypto 的不稳定度在哪里？只要我这个国家讲我不要这个东西，人民生存不来的，你拿这个东西还是要换钱。如果来讲他把你的东西不换成钱，你只是拿数字，这个东西它是一个很灰色的地带，政府在那边玩啊，你玩我看你玩先，他妈的我现在给你 approve， 你要你的 Bitcoin 换成棒，我给你换，你换先，我到时的时候用我的 security commission 我封锁你拿不到这个钱的时候，你要拿钱啊，可以啊，搭飞机出国拿啦，这个国家是我的，你要拿你的东西来玩，我英国不收，只要他下这个命令就解决了。当他这样子做公平吗？人民一定反。所以他讲什么，我们国家我们不需要玩到这样，国家是我们的嘛，这样我只是出一个国家的 crypto 不搞定咯。哦，不要这样，政府你出了这个 crypto 我们的银行怎么样哦，我们做了这么多年，你跟我讲国家出 crypto， 妈的我们银行吃焦啊，当 crypto 的时候他讲我要派给钱，这样银行用什么来派？银行要把他所有的书打开啊，重新再算过啊，你知道要用几久的时间吗？所以重重在这一边的话，国家，可是现在政府做事啊，政府在抗议做这个事情，不管是哪里的国家都是一样，现在政府在做出事，像除了我们讲好像这马来西亚啦、台湾啊这些小国家，我们的货币根本都没有重一点重要点都没有，所以真正的重要点是在哪里呢？是在大国家。现在我要讲真正的重点了，美国现在在做出这一个我们叫 CBDC 这个东西是叫做 Central Bank Digital Currency，这一个东西就撤离了，这个不是跟我们以前的它的故事不是跟回以前几百年前几千年前一样吗？金店变成银行，银行变成中央银行吗？所以讲现在呢，国家它就帮什么 CBDC is to disrupt 那一些 cowboy 在外面，对付所有市场 crypto market 的 cowboy， 这个是我的看法。国家知道这一个的货币Blockchain 的 technology 九个，所有刚才我讲的东西完全都是符合的。那些 uncle 50岁60岁，他偷偷看 YouTube， 他偷偷看 Facebook， 他偷偷看 AW， 他偷偷看 Adrian V， 他接得到讲到有理由，他终于都可以找到一个人知己的可以讲东西给他明白的。他虽然很多钱，可是下面的人讲话没有一个东西他听得明白，只有 Adrian V 今天晚上讲的东西他就听得明白。所以讲从在这一边，美国他讲没有办法了，我们这几美国已经有了的这个 digital coin 叫我们叫做 USDT， 它只是政府把它变成一个 USDT， 它没有通完整个美国 money circulation， 要 money circulation 的话就要用 CBDT central bank， 这个东西就不一样了。其实他在做住的是钱跟 fiat money 是一样的，因为它没有绑钩，这个是美国。 Crypto 它凭什么拿这个价值出来？因为 CBDC 你创造钱，那个钱也不可以你讲就算了，它用什么来绑？
这个东西是美国现在在做主，所以那些人完全是在爬住。你是不是用 Bitcoin 来绑啊？叫你打算不打算拿 Bitcoin 啊？像这种你让这么多 Bitcoin 的人进来 Texas 那边一路给他去放，这样做什么？你美国的人整天讲 Bitcoin 你又帮，你又把这些钱完全放进去了，过后你自己本身那些 Hedge Fund 也拿来买 Bitcoin， Elon Musk 也买，叫他买，这样美国你到底要怎么样做？现在美国人啊，我们美国公正的，我们美国不是霸道权力的，我们美国拿去巴黎们，我们来 debate， 我们来坐下来，我们来谈一下这件事情，谁人赞同的起手，谁人不赞同的起手，妈的打平我，不相信我们还有明天，说、明天再来，明天的再来，谁人赞同的起手，诶，这边起手了哦，不赞同的起手，诶，又跑回来这边哦，他妈的算算起来又好像是一样哦，在大后天，妈的你投来投去，投来投去，投来投去还是投不到。中国就不一样了，中国讲妈的我是老大，你们所有的 Bitcoin 跟我滚，我们中国已经做了 Digital Coin， Yen Digital Coin， 哇现在够力了，这样你会讲中国你凭什么做 Digital Coin， 什么意思你做 Digital Coin， 哈，中国怪难，因为中国这几年这整十年一路买金过去，中国说他会 Digital Yen 绑金，变成什么Digital Yen 绑住金，哇这个够力了，当你 Digital Yen 绑住金的时候啊，我可以跟你讲一样东西啊，你相信不相信金，中国这一轮啊活血了，你不相信我这个 Yen Digital 你都要相信金吧，金是旧的 technology 哦，旧不旧我不知道，可是价位是谁定的，像如果来讲你讲 Bitcoin 定的， Bitcoin 是用什么来定的，用21个 million coin 来定哦，像21个 million coin 定，你相信吗？我还不是很熟嘞。你相信金吗？啊，金我相信，金我相信啊，就是这样的意思了。人家就在爬头住了。如果来讲 yen， 我们叫做 digital money， 他用金来去跟他绑起来 ，yen 就可以被人家认同了。中国这样子做，它有好处，它也有坏处。好处人家相信，坏处你直接拿你的 yen 绑金就可以了啊。要做什么你要出 digital coin 来去绑金呢，这个重点了，这个是重点了，如果讲你听不明白这样东西啊，刚刚才讲到现在我就是要讲这个重点嘛的，所以他把金跟 yen digital yen 绑起来，像如果讲金跟 digital yen 绑起来，很多人就问什么，怎么你要拿金跟手机绑起来呢，怎么你不要直接拿金跟 yen 一起合起来，反正金就在你这边，美国都卖这样多金给你了，你存这么多金，中国到今天都还没有爆它有几多金啊，中国啊是我们华人啊，我们后尾才来的，你明白吗，我们静静暗中做事啊，我这是我们华人，美国不是，看到吗看到吗，我在这边我在这边，看到吗，我在这边，中国没有啦、没有啦，没有东西啊，没有啦没有啦，准备好了吗，那中国人是这样的，美国人哦有了，我厉害吧我厉害吧，哦乖厉害哦，美国是这样，可是中国没有啦没有事啦、你抓华为哦、抓啦抓抓不要紧啦、可以吗，可以放他出来吗，华为的女儿现在在加拿大吗、好回不到来，我不知道回来了没有，我不知道，你们要抓抓咯啊，你们要怎么样就怎么样咯，快点啦快点嘞，快点啦快点来啦、快快点了咯，我再这样子下去我顶不顺了啊，肚烂了啊，你明白吗，快点啦啊，什么可以的可以可以的吗，那欺负我的呢，弄你弄你啊，给你死啊，穿多几个洞啊，我忍你都已经够了啊，那你记得言没有讲他是 back by go， 因为他到今天他都不要讲，可是我的看法他应该会这样子做，所以讲我就讲咯，这个东西这是我纯粹讲的，我未必是对，可是他还没有讲，他还没有绑，不代表他不会绑，中国买金过去中国他不是没有理由买的，他如果来讲没有理由的话他就不会买， but 如果来讲我是领导，我应该会这样子做，因为我要双层保护，如果来讲世界明白什么叫做 digital currency，
scarcity 我有，如果来讲你还不接受，我拿金出来顶他啊！我认为啦，这个是我未必，可能你会讲啊，这个你是从哪里听来的？我不知道，我睡觉的时候无端端发梦出来的，我觉得到中国是打蚊帐，这是我的看法啊。谁人觉得到我听这样子讲了的时候，你讲 awesome awesome awesome， 来写一下 awesome。我在心里想，你不可能，你要走 digital yen， 然后过后呢，你又不拿金来绑，可是你买这么多金，这个是我的看法罢了。你问我从哪里听来，我没有听过，我只是听个这边故事、那边故事、这边的故事、那边故事、这边故事，完全拿来合起来。哦，没有一个人可以去接受一个货币没有真实感的东西，像 Bitcoin， 它有23 million coin 在那个 ledger book 里面，你要解决那个 algorithm， 是年轻20岁的人会相信，可是40-50岁的人还在生，你讲他相信吗？说这一个东西我不知道，可是我怀疑美国就心里想，他可不可以拿一些东西来去 back？ 我就是看法，我的看法啦，这个是我的看法。他如果来讲 yen 拿来 back with gold， 这个感觉就爽很多了，他通很多东西的。可是我们要知道为什么中国要这样子做啊？现在我来了，我还没有讲完的，乱乱讲啦啊，乱乱讲，我不知道对还是不对。那如果来讲中国要赢美国这个货币，你要怎么样赢？因为美国这几十年来哦，他做的东西跟以前的皇朝不一样，做你要讲那个故事我就可以讲到很长了，那我们不要讲这个故事。他这一个钱你要货币你要换它不容易的，要中国来去换的话，我觉得 digital yen 是对的政策了。为什么？那东西是这样的，现在我们讲中国了， digital yen 跟金绑的话，这样很多世界的人要来中国做生意的话，他会用什么钱？ digital yen， 因为 digital yen 已经有20 million 的人有 digital yen 的 wallet 了，可是他还没有公布金会去绑住你的 yen， 那个我们不要去讲它。说从在这一个的角度，如果来讲他要做一个双层保护，金去顶 yen， 你的 coin， 世界的人他来到中国跟中国人做生意，中国有什么好处？中国有差不多400 million 的人跟美国的人口是跟美国 at par 的。为什么？因为做什么？还有1 billion 的人是住在树上的，不是乡下的，很穷很穷的，他们还是我们叫做啊，有什么生产的力量的。中国跟印度它是可以做生产的，它生产什么？养东西、种东西，很多个国家没有这样的能力的，他们的国家的人不想要做这种东西，中国还有1 billion 的人可以做这种东西。世界的人当他要东西的时候，他可以来中国，你看啊，世界的来中国啊，来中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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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说他来中国了过后是什么样？他一定要换中国钱，因为中国如果来讲要跟他对抗的话，他中国人堵拦的话，这样当然你中国要对抗也是很危险，因为叫什么？中国现在有3 trillion 的 US dollar 在他的手上啊，我不知道这个是最新的还是最旧的，我不知道。中国也不可以完完全全的追他，因为中国如果要取代他，不是这个3-5年的事情，10-20年的事情。所以当然没有一个 currency 可以这么容易取代，这个安利翁讲得很好料，所以讲中国他没有可能这么快去取代他。中国是什么？他就忍住罢了，拿出一个刀在背后。你现在明白我做什么？我讲这个故事了吗？可以了吗？快点呢，快点呢，好了啊，差你死。把我要讲的东西只是一个故事，我不知道这个事情会不会发生。美国钱太多在世界了，你要反美国，你分分钟你的财富都不见掉一半，因为是什么？很多人收住美金，包括我自己本身，所以很多人也不要看美金跌。所以讲我要讲的东西就是，如果来要取代这个钱的皇朝的话，中国通过 digital currency 可能会赢掉美国。美国人来中国，英国人来中国，澳洲人来中国，俄罗斯人来中国，马来西亚的人去中国，越南人、泰国人去中国，所有国家什么卡扎斯坦、德米斯克坦什么鬼人去中国，在中国做生意的时候，我换烟咯，反正烟都是金来去顶的，这个就是重点啊。所以我一去到那边，我把我的钱换去烟来跟他做生意的话，我这个钱我是用到完吗？我不会用到完的，我会在手机上面的。当我拿住手机的时候，我不会换烟走了的，我会拿去回马来西亚，我会拿去泰国，
我会回越南，我可以回英国，所以从中在这一边的话，这一个的钱我就不介意放在我的手机。它就是什么东西呢？改思维，中国就是要改思维。你要讲马上换朝不简单，换除非打仗，如果来讲没有打仗的话，这个东西最少都要十年，我的看法。 But 它是改变我们叫做人的想法。还有一个问题是什么？不够透明化，这个也是一个很大的问题。 But 我们讲他们的风是在中国那一项，中国会不会透明化就要看这个神年了。他可能不要透明化，是因为他要搞中国搞到一个一个阶段他才透明化公开给人家相信，不可能马上现在看到的。所以我要讲的东西就是未来的东西。所以如果来讲中国以这个的方式来去做的话，我就拿住这一个钱回来马来西亚，那一个 custom 没有的抓我。现在你明白我讲什么意思吗？我去越南啊，我拿美金，我拿越南，我拿来马来西亚，我在那边，因为我在越南赚很多钱嘛。Sorry 啊，我讲话怪懒一点，我真的在越南赚很多钱。所以我去越南，我要带美金回来。越南美金你不可以带超过15000美金了，你一带超过15000美金他就充公你了的，你们懂吗？懂的话写 yes yes yes， 你们乱懂的话写 yes yes yes。 所以从在这边啊，我在越南啊，如果来讲我有 digital coin， 我相信越南钱是金来去顶了。我如果来讲是这样子的话，我不介意换越南钱放我的手机，我的手机就带过来马来西亚了。你们明白我在讲什么吗？如果来讲我用这一个的方式手机带回来马来西亚，这样我在这一边可不可以在这边付我越南的朋友的钱？那些中国我拿了钱回来，我这一个钱我拿回来，这样我是不是可以跟马来西亚，你有 digital yen 啊，来我们换一下，来换一下就搞定了。因为 digital yen这个就是重点，他要灌输人习惯拿人民币，因为人家相信人民币你的 yen 是绑金的。其实我不知道会不会，我不知道，可是逻辑上面应该是有逻辑。虽然觉得到啊有一点点感觉的，写 feel 有一点点感觉，有一点点，我未必是对的啊，我是随便乱讲的啊，可是有一点点感觉的写 feel。 中国现在啊，他们要洗脑袋，他要换潮他一定要洗脑袋，他不可以跟他硬。因为中国如果来讲他可以把 digital yen 的话，我们人民一去中国，我换了中国外币啊，我不用换回来了，我去中国做生意，那些我 for example 我去中国讲课，我在中国那边赚一个100万 yen 啊，比如说100万 yen， 你叫我相信越南钱我不相信，100万 yen 你叫我不相信，因为越南，我拿越南钱我去哪里花，你明白讲什么？可是我去中国100万我换烟，我知道那个烟是用金来去顶的，我换了，我放住100万可以在我的手机啊，你不用给我100万，100万人民币我不要，你拿100万你就得 coin， 我带回来马来西亚，你 custom 怎么样抓我？现在 Adrian V 相信中国钱了，我们完全回来这边完全拿出 digital coin， 中国是用什么？用金来去顶的，我知道这个钱是安全的。当如果来讲是这样子发生的时候，这个钱就不一样了。金从这一个的角度的话，我们就要自己再想一想，为什么中国一路买金？不可能的吗？为什么中国一路现在跟美国死对头？不可能的吗？中国的经济也不是很好啊，可是今天呢，他拿出藤编教他所有的那些公司啊，明明可以在美国上市拿美金回去中国的，美金不要给他去上市哦，滴滴，对还是不对？可以去美国拿钱拿来中国的，中国不要给他上市哦，你讲呢？阿里巴巴蚂蚁集团要去美国上市拿美金回来的，他敢敢不要给他上哦？所以讲你想来想去，中国在想什么鬼东西？这个东西啊，很什么的，很奇怪的东西来的。如果呢，中国还相信美金，他不打算取代美金，他不会做这个动作的。也是因为了这样子，拜登他们整班人在美国知道中国要做出这些事情，可是他慢慢的做，拜登抓不到政绩，很辛苦，所以赌懒就每天忘记东西，忘记词，因为他整天就是赌懒。这样如果来讲，我们要讲价值的话，我们普通人，你要等到中国 digital coin 绑住人民币，还是 US dollar USDT 绑住 Bitcoin， 还是绑住 USDT 可能可以出多一个 Bitcoin 的 programming， 因为它是 program 来的，它可以出一个 programming， 讲今天我们美国
copy 一模一样的 Bitcoin 的 model 做回去美国，你们每一个人停止买 Bitcoin 换我的也可以的，太乱了，虽然都可以，今天 AW 的 coin 有都可以，我都可以做 coin， 我再做出 coin 来买房地产，再跟 Australia 的人再谈住这个 coin 是可以拿来什么买不动产的，我们呢怎么帮人去买有回酬的，我们叫做 asset tokenization fractional property， 这个东西你们去 Google 是 keyword 来的。所以讲从在这一边的话，老师要讲是什么东西，金顶住 yen， yen 有一个我们叫做 scarcity， 这个九个东西完全都符合，从在这个东西我们叫做 security backed scarcity， 房地产是不是 scarcity， 所以你可以把它成我要讲的东西是什么，不动产哦，世界啊 bitcoin 啊什么 dogecoin 啊什么 coin 什么 coin 啊，我可以跟你讲一样东西啦，最后它还是要一个东西叫 scarcity， scarcity 是不容易操作的，买了就没有了的，这个东西就是所谓的金，它的量很少，所以如果来讲今天你讲 Bitcoin， 你要拿完 Bitcoin 可以啦，你拿 18% 去玩咯，房地产你不去做，我可以跟你讲一样东西，你肯定后悔，因为当 Bitcoin 的世界 Crypto World 的世界一来的时候，你整身没有穿裤可没有穿底裤没有穿衣服，有这个东西叫 Smart Contract 啊，这个东西要讲又更深的讲了啦，因为 Bitcoin 这个 technology under 这个 programming 哦，它可以塞 smart contract， 一个银行要不要借你钱，中央银行要知道你这个人可不可以哦，你的衣服是脱到完了的，今天你如果来讲钱不沾光你都借不到钱了的，今天如果来讲你没有钱你怎么样 make up 也是 make up 不到了的，因为这什么你一 make up 下去他一看他都偷到完了，所以讲今天如果来讲你不买不动产，未来一个五年十年世界有钱的人有钱，穷的人就横领才高穷了，不是穷是横领才高穷，如果来讲你们想要学的话写888888这个东西你真的是要注意了，今天你们完全人在听住的，在28号这个月下个星期三7点到10点，我可以跟你讲不动产怎么样可以保护你的财富，如果来讲你有本事拿18%的钱去玩 crypto， 我不知道几十期你去玩吧，可是如果来讲今天你还有一些钱你想要稳稳的赚不动产，我教你怎么样一买就马上赚钱，如果来讲你想要懂的话你写888 free， 如果来讲你们要写免费的话写888 free， 在这一边有一个 link， 你们 click 这个 link， 我可以跟你们讲一样东西，这个世界要等到 crypto 取代整个世界，美国现在都不知道它怎么样保自己啊，可是重点是在哪里，我们怎么样落地啊，你可以做些什么东西啊，我们今天呢不知道明天的事，虽然上了我3个小时，你知道你不用用钱还是用很少的钱，你因为了这3个小时，你知道你一生人肯定因为了 AW 这个人讲的话你会赚最少100万的，认同的话你写 1 million，记得一样东西哦，当老师 share 这个东西的时候哦，不管以后老师在 share 什么鬼东西都好哦，等一下你一定要 like 老师的 post， 好不好？如果要讲你们新的朋友的话，点打一下 new at least 我知道你是新的朋友。